来跟我们一起办这个活动，会员们呢一起去露营这样子，看到很多旧的朋友，所以非常开心。在座各位干部的亲子团，主题是一个很注重个人隐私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Julia。那种感觉不是担心也不是害怕，而是一种感慨，觉得自己真的很幸运能够找到一群志同道合的一群人，有着相同的目标，相同的理念一起迈进，或许这就是属于我们 TSA 的共鸣吧。